讲到生命的自主管理，请曾牧师。亲爱兄弟，大家平安。一年一摆，咱的青年因会举行一个礼拜中间来担当教会真神圣礼拜的事奉。所以伫每一年，咱的青年咧主持这个青年主日的时，拢会经一个圣经的人物来代表迄个主题。今仔日所讲的这个圣经的故事，叫做一个以色列人的王，叫做约沙法。这是伫以色列人历史中间一个真特别的王。咱若对旧约咧读的时，咱会了解，其实圣经记载犹太人的国家做领导者的人，真侪拢毋是一个真四正、真健康的领导者。所以今仔日的礼拜，我要请兄弟姊妹来用祈祷的心，咱来陪伴咱的囡仔。因为恁若了解恁的囡仔，我深深相信恁了解，恁嘛期待，咱的囡仔会当真侪上帝所使用、上帝所欢喜，将来有路用四正的领导者。所以今仔日我甲咱做伙学习的这个题目，是为着咱的囡仔的祈祷。囡仔对细汉成长有一个最要紧的生命的功课，就是管理家己。一个袂晓管理家己的人，真困难将来做一个真好的头家。恁敢同意？将来若要经营一间好的公司，伊应该会伫细汉的养成的过程顶悬，承受着真好的训练，伊才知影要安怎来管理上帝所予伊的产业。伫这个礼拜中间，我要邀请兄弟，将上帝所赏赐恁的宝贝，你家摕伫你的手中。你甲上帝祷讲，主啊，求你，互我甲我的囡仔做伙成长。我要将我的囡仔献予你，将来伊要做上帝你所使用的工人。今仔日咧讲起约沙法这个国王，伊伫拄着困难的时，拄着对着国外来的这攻击的时，伊设立一个圣歌队，就是用俄罗，伫困难的中间用俄罗求上帝。上帝互因伫俄罗的中间，就单单得到祝福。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所听下这，咱来建立一间互囡仔甲咱做伙成长大汉的教会。伫咱要领受今仔日的圣经进程，我要邀请下这，咱做伙来祈祷。至圣的主，阮带阮的囡仔做伙安静伫圣殿的内底。我要敬拜你，恳求天父上帝，互阮的家族的礼拜，互教会的礼拜，会当真侪囡仔得到智慧的神圣的时间。主，我们伫你面前用大笔所得到的祝福来做阮今仔日的祈祷。因为以色列人的国家是对大笔来开始，一个小小的个样的囡仔，伊伫上帝你的面前就得到智慧，伊感受到上帝你的听。伊对心中求上帝你的事，主你有听伊的祈祷，所以后来你有犹太人世世代代拢讲起大笔的故事。主啊，今仔日阮带阮的细囝来到你的面前，阮将伊交伫你的手中，你互大笔的祝福，主你嘛互阮的囡仔，阮伫你的面前要静静来学习，怎样真做一个。甲阮的囡仔做伙真做生命的管家，好的管家的士大人。我们恳求天父上帝，你的圣神伫阮中间来帮助阮。我咱来恳求祈祷，我靠耶稣的圣名，阿门。今仔日咱的圣经要讲起一个真要紧的功课，就是管理咱的家庭。一个人袂晓管理家庭，就无能力，嘛无资格通管理上帝的圣殿。这是圣经所讲的。管理是一个真要紧的智慧，管理嘛是一个真要紧的觉醒。一个人需要对神来知影讲，伊有一个责任，所以伊知影要安怎真做一个管理的人。愿天父上帝通过今仔日的故事，教会的青年，请恁注意听这个故事。这个是牧师要为恁祈祷的一个故事。恁知影在圣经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人，叫做大卫。今仔日的圣经咧讲起
大卫成长的过程顶管，一个真要紧的、真特别的经历，写伫诗篇第8篇，足水的一个足短的一个诗篇。但这个诗篇中间咧描写大卫伊伫人生中间一个真特别的经历。大卫是一个各样的囡仔，因为因的爸爸是游牧民族，所以因常常伫因的职业就是将厝里的羊仔该带去野外。伫野外，伫迄个草场的中间来陪伴迄个羊仔，伫一季的中间慢慢成长大汉。古早饲羊的人无亲像今仔日，有真多饲料，有真熟悉的农场，古早无。所以大卫伫伊成长的过程顶悬，用伊的经历来写今仔日诗篇第8篇。亲爱的姊妹，咱用咱的想象来想讲。伫3000年前的大卫，伊怎样带伊的爸爸的羊群到伫旷野？伊伫旷野的时没有公寮，无迄种的农场，所以即个野外的时并无房间通互伊困，所以暗时伊需要点了萤火，甲遮的羊做伙困伫迄个野外中间。所以伫迄个野外中间，伊真逐暗拢会看到真特别的情景。就是伊倒伫迄个草场的时，伊会当看到天顶的星，闪闪烁烁。所以大卫伫即种的情景的中间，伊有真侪圣神伫伊的内面开始咧对伊讲话。兄弟姊妹，倒伫迄个草皮顶悬，伊看到天顶的星的时，有真浪漫的感觉。伫迄个感动的中间，伊就甲上帝讲话。所以诗篇第8篇是一个囡仔。甲上帝讲话足水的所在，所以伫迄个时阵，一个细汉的各样的囡仔，伊对心中就产生一种自己的渺小。伊了解伊的爸爸甲伊讲，咱的家族是敬拜上帝耶和华的家族。所以的姊妹，所以这个诗篇的一开始，大卫对心中学了上帝讲：耶和华你的名，较遮尔伟大。耶和华你的名较遮尔伟大，到遮尔悬大，因为你创造日时的太阳，你创造暗时的月亮，你将你家己的阳光放伫这个大地、大自然的中间。一个小小的囡仔，伊开始知影伊的生命甲上帝有关系。伊讲：我是一个细汉囡仔，我是一个无能力的人，但是你对我这个软弱的囡仔。你设立能力来建立你的国度。大卫讲：我抬头看你所摆列的迄个日月星辰、太阳、月亮，甲天顶的星。伫迄个中间，我忽然感觉上帝你咧对我讲话，也这遮尔水的话。伊讲：我看你的天，你的手所做的，你摆列伫天顶的月甲星。伊忽然对心中伊讲即句话，而这即句话只有犹太人才了解。咱咧读的时阵，当然咱有了解，但是咱的了解甲犹太人伊的了解，迄个情感上跟事实上，迄种的生命的观念有一段距离。我解说互咱大家听。大卫伫即个所在讲，世间人算什么？你笑念伊；人的囝算什么？你看过伊。兄弟姊妹，伫即个所在有两个真特别的字。第一，伊讲世间人，世间人即个字伫犹太人的话叫做 Enosh， 即个字其实就是圣经内底一个人的人名。Enosh 即个字就是亚当的囝叫做该隐约伯，然后佫生一个叫做赛特。伫圣经创世纪第4章第26节内底，伊讲赛特生一个囝叫做以诺士，以诺士。伊讲对这个以诺士开始，才知影通敬拜上帝。以诺士就是翻译做世间人。这个人的名其实是真负面、脆弱。以诺士这个名就是脆弱甲有限。为什么是大人甲囡仔号这个名？因为赛特感觉人是真有限的。不过在先就伫伊甸园内底，上帝创造人是永生，
是一个生命永远的人。所以赛特伊感觉人是渺小，所以伊甲伊的囡仔合作伊那苏这个名。这个名有另外一个真负面的话，叫做无可救药。意思就是人伫有限的活命中间，连圣诞嘛无法度互人得到永远的活命。犹太人知影这个意思。第二，伊讲人的囝算做什么？伊原文的意思就是阿当的子孙呐，恁算做什么？人的囝伊叫做 Ben 阿当，阿当。Ben 就是犹太人的话，不是便当哦。Ben 的意思就是囝子的意思，阿当就是阿当，意思就是阿当的囝算什么？你看过伊。所以如果将这个诗篇，犹太人特别是对1000年后，对阿当以后、阿伯拉罕以后1000年到大卫伊念出这句话的时阵，简单来讲，这个话就是讲，赛特是什么人，以诺士是什么人。伊的意思就是讲，我的先祖阿当，甲伊的囝赛特，甲伊那苏，我的家族算什么呢？这句话不是一个自卑感，兄弟注意。当大卫安尼祈祷的时，伊最主要就是咧讲起，我的家族为什么伫上帝你的疼惜到今仔日？所以伊伫这个所在，伊讲一句感谢的话，甲俄罗的话。伊讲：为什么你予阮的生命、阮的家族，一个真尊贵的生命，荣光尊贵？意思就是上帝，你为什么予阮这个家族这样尊贵的活命？诗篇第8篇真有可能是后来大卫已经大汉了，伊弹赢歌利亚，伊弹赢这个非利士人，后来伊成做一个国家的国王，所以伊真。亲像咧做梦共款，伊讲我细汉的时阵是一个个样的囡仔，但是上帝设立我，成做一个真要紧管理一个国家的人。牧师用这个故事要甲恁讲一个大卫在那个时候最重要的一个直觉甲属灵的感动，迄个叫做觉醒觉醒。一个囡仔要当大人的时，伊开始会想真多的问题，伊会想讲。我是什么人？我为什么要读册？我将来要读什么科目？我将来要做什么代志？一个囡仔伫伊成长的过程中，伊一定会问到：我到底是什么人？兄弟姊妹，爱好好甲恁的囡仔参详，爱好好陪恁的囡仔，为着因的将来祈祷甲思考。所以今仔这个个样的囡仔的一个直觉。伫迄个野外的所在，上帝就开始伊备办伊将来要成做一个会晓管理家己、佮管理国家的人。现在你感觉这重要吗？你若爱你的囡仔将来有成就，爱用信用陪你的囡仔来祈祷，因为大卫伫上帝的面前看到天上的日月星辰，咱讲浩瀚的宇宙当中。人会感觉渺小，伊对迄个中间伊感受到，阮的家族为什么得到上帝疼惜？伫阮的家族的四周围有非利士人，遐尼高墙大汉，但是无拍算，一个个样的囡仔用5粒石头，伊就甲迄个歌利亚甲伊战败。所以，这个囡仔伊的一生中间开始产生一个自觉跟觉醒。这是今仔日伫礼拜中间，我要请兄弟姊妹好好陪恁的囡仔，伫因成长的过程中间，做他们的启蒙老师。启蒙老师是什么意思？开因的眼界，管理伫新约的圣经中间，这个字叫做 prohistemic， 这个字，等下我会阁解说一摆。管理伫新约，耶稣讲。一个主人要出外去，伊叫伊的奴仆来，将5000个、2000个、1000个，照着伊的奴仆的能力，这个主人交代因无共款的资金钱，有5000两银的，有2000两银，有1000两银的。伫迄个中间咧讲的管理这个字，
伊的原文的意思就是做模范，甲做管理，做一个保全保全的人员，也是做一个模范。因为这个原文管理的字，就是徛伫人的面前，徛伫人的面前，做一种生命的典范。所以爱的姊妹，咱做时大人的你甲我，咱有一个真要紧的觉醒，都爱知影讲，我今仔日若做了好，我的囡仔将来要受祝福。我今仔日若随随便便，我的生活会造成我的孩子的扭曲跟误解。也这咱敢知影这个重要。意思就是上帝予咱真侪囡仔的模范，所以咱的讲话、咱的性情、咱的情绪、咱的欲望，咱做代志的品格，拢会深深影响咱的囡仔。愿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家庭的管理对咱做士大人的咱开始。咱若伫教会内底受上帝的设立，做上帝的工人，咱更加应该注意今仔日所读《使徒行传》这段圣经的故事。《使徒行传》第6章伫这个所在咧讲起初代教会慢慢成长，到有一日，这个教会因为人数的加添，要管理教会，耶稣的学生因为真侪能力甲时间无够嘅所在。所以伫迄个所在，因就产生一个新的制度开始。耶稣的学生保罗、彼得、约翰因就甲这教会内底兄弟姊妹参详讲：，阮上帝主要所甲阮造就，阮有一个真要紧的责任，就是传道甲祈祷。牧师上重要的责任就是祈祷甲传道。伊讲。阮无够嘅时间，通管理教会内底真侪会正清用的工作。因为圣经咧讲起当时的教会成长的时，有真侪人忽略伫教会内底的寡妇，教会内底的孤儿。圣经咧讲起教会是一个共同生活的所在。教会伫初代教会就开始有一个就是照顾迄个软弱的人。互孤儿寡妇伫教会内底，会通得到教会的帮助。圣经讲，当时因为有一寡寡妇互人忽略，有一寡单亲家庭的囡仔被忽略，所以有人就来甲耶稣学生讲：，咱的教会有忽略这些人的需要。所以后来伫祈祷的中间，因用一个新的制度，就是选出。伫教会内底帮助教会帮助牧师做教会的管理的人，照今仔日的圣经讲，因选出7个人，其中第一个人叫做司提反。司提反是头一个伫初代教会的历史内底，头一个为着信仰，互人用石头来啃死。司提反当时的见证，写伫使徒行传讲。当伊面对这种的伤害时，伊有平静的心，脸上如天使。亲爱的弟兄姊妹，咱伫今仔日的礼拜，无论是大笔的故事，无论是司提反的故事，咱伫主的面前，咱来领受。大笔伊的决心，伊感觉上帝你开遮尔听我，但是佫落去有一项，伊知影上帝予伊将来要做一项重要的代志。伊写伫第6节，伊讲：你设立伊来管理你的手所做的，系万物伫伊的骹下。伫这个所在出现一个真要紧教会存在的使命。伫这个所在出现一个咱做人最基本的责任。因为创世纪对开始，上帝讲：咱就照咱的形象来创造人。予伊来管理爱殿堂。对迄个时阵开始，人类的存在最要紧，就是一个管理。愿天父上帝帮助咱的教会是一个有特殊会晓管理。所以今仔日的礼拜，我要邀请兄弟，咱用祈祷的心来问上帝讲：主啊，我爱安怎做，才会当帮助你的教会伫得长？我要安怎做，才会当帮助得长的教会？
也得到祝福。亲像大兵问上帝讲：“我是什么人？”亲爱的姊妹，愿咱首先经历到上帝的疼。一个人愿意领受上帝所予伊的责任，是因为伊感觉伫伊的人生中间有上帝特别的恩宠，互人听。迄个听会互一个人伊产生一个有自尊心、有健康的自我的觉醒。拄则我甲咱讲，迄个觉醒，就是一个真要紧人对自我的评价，自我的评价。伊知影我是什么人，所以知影一生要做什么种的代志。天父上帝用伊的听来带咱进入伊的家庭，就是教会。上帝用听带咱伫这个所在，愿天父上帝帮助咱在座每一个兄弟姊妹，咱拢体会到上帝伫你一生中间重要的计划，因为伊要将所有要交代咱的代志，放伫咱的脚前。设立咱真做一个管理的人，管理佮另外一个咱一般会了解，管理就是一个控制。我要安怎来控制我的时间？我要安怎来管理我的时间？我要安怎来运用我的时间？亲爱的教会的囡仔，求天父上帝伫恁的很单纯的敬畏的心当中，上帝赏赐恁圣灵的能力。牧师要跟您讲加油的话，这礼拜你们很认真认真带夏令营，虽然你们有一些不准，但是刚刚讲夏令营内底，在带夏令营的过程有一些小瑕疵，恁会感觉不是很完美，但是牧师要跟您讲，你们的将来会更完美。你敢知迄个意思？伫人生中间无人是完美，但是你们可以追求完美。你们的将来，如果你有意识到说我要成为一个更棒的人，你们必须要学习像自我的管理，你们必须要亲像大兵，伊有感受到上帝要爱伊做一个管理，伊会创造的一个人。这是牧师今天为你们祷告的地方，嘛求圣灵帮助你们能够了解进入大卫的智慧。但这个牧师要跟您讲，内在的管理跟外在的管理，一个真要紧有能力的人，将来设施恁来当做头家，你们管理上帝所给恁的机会，你们要从内在代表的觉醒，是讲起一个真要紧，是从里面重新管理。对内面出来的管理，一个要管理家己的人，伊才我都管理外面的世界。所以求天父上帝帮助，亲爱兄弟姊妹，帮助你的囡仔，陪伴你的囡仔，伫上帝面前为着你的囡仔来祈祷。因为世间人算什么，人的囝算什么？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上帝创造亚当，最重要，上帝讲安尼。伊讲照咱的形象来创造人，要互因管理海里的鱼、空中的鸟、地上的精星，甲全地所有的虫拖、所有的虫。伫这个所在的讲起，上帝创造人类最要紧就是管理。所以，亲爱的姊妹，你若是一个会要处理危机的时代人，你的囡仔将来拄到危机，伊就会亲像你的方式。去解决因所拄到的问题。咱若真够管理咱的家庭，咱的囡仔将来的家庭甲婚姻会受祝福。愿天父上帝帮助咱。所以今仔我要甲咱讲两项真要紧，大人甲囡仔做伙学习的功课。第一个功课就是做家己好的生命的关键。所以耶稣的学生安尼讲：人若要管理家己的家庭，伊要怎样会通代替上帝？来管理教会的，所以文道讲，一个查甫人就爱独独做一个模范，只有做一个妇人人的丈夫，一夫一妻，婚姻、家庭各方面拢有规矩。所以，兄弟姊妹，自我的管理就是一个真要紧做生命的模范。愿咱伫上帝面前明白一项代志。
囡仔人足无爱人管，嘛无爱人讲足济啰嗦的话，因为对囡仔来讲，做自己是一个叫做当大人。所以做囡仔真爱讲，什么代志爸爸你都互我家己做。兄弟姊妹，这是人的本性。但是人应该爱明白一项真要紧，就是我要做一个好的管理者，我需要先受到别人的管理。所以做细汉囡仔的时阵，需要爸爸妈妈的管理，需要老师的管理，需要咱边仔一寡咱的老师对咱的指导。愿恁会通成做一个欢喜谦虚、互人指导的囡仔。一个人成长的过程有3个阶段：第一，需要先受管理；第二，伊慢慢有能力通管理家己；最后，伊才有法度成做管理别人的人。求上帝帮助咱的囡仔，因将来有节制、自制的能力，自尊心、自爱、自重。求天父上帝帮助。所以，一个管理者，伊应该有好名声、有品格。圣经伫新约使徒行传咧讲起，初代教会选出什么种的人来做教会的中级咧？第一，伊讲有好名声。好名声的意思就是讲有一个 good credit， 就是伫社会中间有好风评，有一个好的品格，人相信这种的人袂乌白做代志。好品格是这个意思。第二，伊讲伊的内面有圣神，伫伊的心内有智慧。圣神做头前，然后人后壁就有智慧。圣神是咧讲起一个人的生命中间有圣神的同在充满，伊就要真做有智慧、有聪明、有策略、有能力、有知识。最后的结论就是用以赛亚第11章第2节，伊讲上帝的灵若踮伫伊的内面，他就拥有智慧的灵，拥有聪明的灵，拥有策略的灵，拥有能力的灵，各有拥有知识的灵。最后第6项，伊就会产生敬畏上帝的心。所以兄弟姊妹，咱每一摆做伙读圣经，其实迄是上帝话讲伫头前，互咱听。就亲像一个好的爸爸妈妈，是一个好的生命的管理者，是上帝所设立，伫你的囡仔面前做楷模、做典范。愿天父上帝帮助咱做囡仔的士大人甲长辈，咱无随随便便。主帮助咱伫伊的面前，耶稣安怎讲呢？耶稣咧讲管理，除了讲去5000个有人能力较大，伊当领受5000的能力。昨日有参加这个查经班，牧师有解释，毋是5000两银，其实迄个字是咧讲起有5分的才干，因为迄个5000两银伫圣经应该翻译做有他连德。他连德伫圣经中间是一个真特别的专有名词，伊的意思就是5000两银的意思。但是迄个他连德这个字，伫圣经的原文后来翻译做英语，伊叫做 talent。talent 的意思就是上帝互囡仔的恩赐。所以愿天父上帝将无同款的恩赐放伫咱的囡仔的身躯顶悬。耶稣将这个故事讲了后，伊阁讲一句话：人若伫小事的顶悬尽心，伊将来就要做上帝大事的管理者。在小事情中，这种人才会在大事情中。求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上帝将伊的恩赐责任，就亲像初代耶稣所讲迄个譬如，耶稣讲一个主人将5个他连德交互一个奴仆，将2个他连德交互另外一个奴仆，将来后来佫将1000一个他连德交互最后第3个奴仆。圣经讲迄个第3个奴仆要食毋讨趁。台湾有一句话，恁知迄个意思吗？意思就是主人交代伊的，伊甲摕去涂骹甲带咧。上帝予伊的责任甲恩赐，安尼就好了了。啥物拢无做，主人倒来的时阵，伊甲挖出来，伊甲伊的主人讲：你交代我伫遮，我行你。
兄弟姊妹，上帝给咱的恩赐，是要给咱为上帝做工。愿天父上帝给咱知影怎样来投资。所以，今日圣经中间耶稣甲咱讲，做上帝的工人，伫小事顶悬爱尽忠。兄弟姊妹，唔通感觉小可的代志凊彩不要紧。兄弟姊妹注意，唔通感觉小可的代志凊彩不要紧。伫小可的代志顶悬，若认真，将来咱伫每一项事顶悬，拢会认真有成就。主帮助咱，所以今日我要甲咱讲。咱做士大人的咱需要做咱的囡仔模范，伫两项代志。第一项，伫内在的管理；第二项，伫外在的管理。伫内在、外在有甚么差别？牧师无真长的时间通解说，但是我讲真简单的几个解释的内容。内在管理有三项真要紧的代志，就是人的情绪、人的欲望，甲人的心思意念。这三项代志，现在小可想一下，人的情绪若无法度管理，一个人一定袂平静。恁敢有同意？因为情绪是一个人喜怒哀乐一个真要紧的最基本的刺激。所以，一个袂晓管理家己情绪的人，伊真困难才做一个稳重、平安的人。教咱的囡仔，当因拄着受气。当伊拄着难过时，牧师要甲恁讲，伫恁成长的过程顶，管恁会有很多的情绪，但是要学习做一个情绪的管理者。恁才知影要安怎善用上帝互恁的情绪。情绪毋是好甲歹的差别，其实情绪就是上帝创造人对外面世界的一个回应。所以，一个真有感情的人，伊真有可能会当做艺术家。会当写真水的音乐，会当写真水的小说，甲文学作品的人，通常拢是感情足丰富的人。今仔日咱伫电视顶悬有真侪名歌星、明星，因拢是这方面真丰富、有感情的人。所以你看因咧唱歌，甲牧师咧唱歌无共款。因咧唱歌的时候真陶醉，会没有？因连目睭嘛会唱歌，因肢体嘛会唱歌。感情是好，上帝创造的，但是若袂晓照顾感情的人，袂幸福。所以，兄弟姊妹爱做一个内在管理的好的爸爸。伫你的情绪，伫你的欲望，伫你的思想，咱需要上帝的话做咱的思想的基础。所以，管理迄个字也后面的字根也艺术，管理的艺术是站在某一个绝对的原则顶悬。我阁讲一摆，管理伊原文的圣经的意思，有这个意思是讲，你徛伫一个正确的立足点，英语叫做 stand， 还是讲 standing， 就是讲我是上帝甲我放伫这个立足点，这个话，这个思想的内底。求天父上帝帮助咱做好的内在的管理。如果恁今仔日做礼拜了后，若有疑问，恁免客气。牧师真欢喜伫私底下，搁再甲恁分享。其实这是咱灵命更新就要紧的内在更新的三项代志：情绪的更新、欲望的更新，跟思想的更新。第三项外在的管理，兄弟姊妹爱教恁的囡仔伫这几项代志小心。第一，无凊彩讲话；第二，无浪费时间；第三，好好管理你的钱；第四，伫你的工作甲生活顶悬，小事尽忠，唔通感觉小小的恶随便凊彩就过。伫小事尽忠，才会大事尽忠。伫两性的关系，伫婚姻甲家庭的圣洁。所以，兄弟姊妹，这若静静想，你会当想到真侪圣经内底真宝贝的话。你会问讲牧师，我想袂起来，你免客气。你若有愿意要问，你会当甲牧师私底下联络。牧师真欢喜将圣经节来甲恁分享讲，我要怎样伫我的言语的顶悬来做好的管家？我要安怎好好管理我的时间？我要安怎好好管理我的钱？我要安怎好好管理我的工作？我的生活，我的家庭，
兄弟姊妹，2000年来教会是安尼来教囝。我要甲恁讲起英国的清教徒，因咧教因的囡仔趁钱，伊讲3句话：拼命趁钱；第二，拼命欠钱。恁会记我甲你讲过这3句话无？拼命趁钱，拼命欠钱，但是第3句话一定要听，就是拼命奉献。兄弟姊妹，拼命趁钱，拼命欠钱，拼命奉献。伊的意思就是，我是钱的主人。所以清教徒对英国开始，对初代教会开始，因对圣经的体会，上帝互阮做好的管家，阮无应该做乞食、做乞丐。上帝好的管家应该是有能力，通管理这个世界的人。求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听到耶稣所讲，路加福音16章第10节，在小事尽忠，就必在大事尽忠。耶稣讲：好个真重的路棒，我要将10座城，将一个国家交在你的手上。求天父上帝祝福恁的囡仔，阿们吗？愿天父上帝祝福咱教会的囡仔，所有的囡仔。牧师不是用成绩看恁的将来，不是用考试来看恁，但是恁要知影，你们是上帝所爱的孩子，你们每一个人都很漂亮。你们每一个人都很规矩，要相信这是上帝眼中所看的你们，你们可以更好。上帝不会用成绩给你打分数，但是上帝要告诉你们说：“我爱你。”大卫的伊的生命的转捩，就是当伊看到天顶的月亮星星的时，或许伊无听到天使跟伊讲上帝多么的爱你。但是，他的心内有一个感受说，神告诉他说：“我爱你。”所以大卫跟上帝讲：“为什么你那么爱我？”愿天父上帝将这种的爱加在你的信心，也加在你的一个努力，你的将来会当更加好。要相信，只要你们愿意，上帝可以帮助你们做更好的年轻人。兄弟姊妹，今仔日圣经在讲什么主题？生命的自我管理，记起来。如果你若无法度完整记牧师对头到尾所讲的每一句话，你甲记起来。上帝，我要好好管理我家己，做我生命的好管家，管理内在，管理外在。天父上帝祝福恁，祝福咱。天父祝福上帝祝福咱的囡仔，咱当心来祈祷。天父，你所赏赐阮每一个囡仔，拢是你的宝贝。主，你知影，阮对阮的囡仔有足深的期待。今仔日的礼拜是阮做士大人、牧师、中职，为着阮的囡仔对心内的祈祷。阮只期待这个囡仔将来当进入大笔，有敬畏你的心，有智慧甲能力。所以求你帮助阮的细囝，互因一生享受你的疼。互因有足清楚的自尊心、自我的图像，会当认捌伊家己，知影伊是甚物人。所以这是阮伫你面前的祈祷，恳求你帮助阮，互阮的囡仔会当得到你的祝福。我安尼恳求祈祷，我给他所有性命，阿门。